7. 大自然的语言。大自然常常用不同的语言和我们说话。晚上的星光点点，天空的乌云密布，诉说着天气的语言。绿色的草地，变黄的树叶，诉说着季节的语言。蜻蜓的轻点水面，知了的高声歌唱，诉说着生命的语言。大自然的语言真是奇妙，